有人要骂我，你看我们这段已经重录了，因为今天早上原本在车上录一段，结果收音没收好，有人就在跟我 complain， 为什么要重录？因为通常重录都不会比第一。快点啦，接下来我罢工了。你要罢工？我睡觉，我休息。几点了？10点半之后是夜间加成啊。夜间加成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什么？跟大家说一下。我们今天呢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大家之前就是留言问了很多相关问题，就是止鼾牙套。上一次我们有一部影片啊，是睡在 Model 3上面，对，然后我有拿出这2个止鼾牙套。你这个消毒了吗？消毒了，刚刚有洗过，大概光这2个。这确诊牙套。确诊牙套，确你大头啊！这2个啊，就差不多5万块，真的是有点贵。然后我跟大家分享这一路上的心得啦，先从我的打呼说起好了。这是15年前开始说起。15年前，我打呼到底有多大声？形容一下吧。我觉得你打呼这件事情，应该是，我觉得你体型开始稍微变胖之后，有越来越大声，这是第一件事，我的感受。可是我中间有瘦一点啊。对，可是你那时候酒就已经喝得比之前还要多，非常多。可是瘦的时候我没喝酒啊。对，就是对，所以我意思是说，有喝酒本来就会造成这边会比较肿大，所以它有可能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这边变窄。所以我原本打呼是你没办法睡觉的那个声音，对不对？现在就是如果老爸没有戴那个止鼾牙套，如果以平常来讲的话，就是那个睡觉那个打呼声，我们是完全睡不着。这则影片呢、不是业配哦，就是我们自己的心得啦，就是我们想要解决这个问题，一路上有这个心得。其实一开始我是有考虑要动手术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可是因为就是老爸的爸爸，就是我公公，他有去做手术。可是他的手术完之后，他的状况就是真的比较多，他觉得就是有一些后遗症，可能吃东西会比较不舒服啊。重点是我婆婆觉得那个声音没有少非常多。对，而且再来，其实那个手术是有点复杂，蛮痛的。它简单来讲啊，就是把这边弄大一点点，就是把上面的肉割一点掉啊，把这个整个腔室，让你整个呼吸道是更顺畅。因为看我爸在动手术的那几天，其实真的很不舒服。那我们的工作啊，其实又比较不能允许说这么久不好好讲话。对对对，将近要1个月的康复的时间哦，其实蛮久。所以我妈说她的感受就是，其实没有真的小声非常多，有小声，可是没有非常多。然后再来，你有可能也是会因为饮食的关系，然后又可能又变胖了，也是有可能的。对，所以这件事情就是我们原本有考虑要手术，那就是完全就不考虑。对，其实呢，它有一个东西是一定100%有用，就是带一个呼吸器。然后我知道之前那个 Anson 有拍，就是类似啦，帮助你把呼吸道就换气的那种感觉啦。对，可是这个东西它是很笨重，你在家还可以用，可是你如果说你去旅行啊，或者是你出去住3天2夜啊，或者是你去露营，根本就不可能带那个东西，所以呢，这个也不够方便。而且那个要带得住，而且那个多半可能是更适合有呼吸中止症的。那我后来有测是没有的，然后中间我还试过一些东西，你记不记得我之前还在淘宝上面买过一个，把整个头包，就有点像打拳击那种感觉，包起来，就是很像如果你去整形完之后要带了一个固定的东西。对，那个东西其实我们实验的结果其实也没什么用。对，然后我像他有直接在 PCO 买过，就是已经是市面上已经有贩售的止鼾牙套，它的那个就没有用。那个真的不要买，那个好像300-500块。那个止鼾牙套就是2个塑胶的，像什么马蹄嘛，然后把它弄在一起，然后你就把它放进去，根本就不会符合你的嘴型。对，因为每个人牙齿形状对，因为你即使啊就是戴得上去啊，其实它也是把你嘴巴这样子变大一点点，那个基本上是没有什么用的。对，所以最后呢，我们就决定了我们要去做雷射打呼。对，我们一开始是没有要花钱买止鼾牙套的，我们就在网络上搜寻新店雷射打呼，或者是大安区，因为我们后来找到的这间店，其实在新店有一间店，你搜寻一下应该很容易就找得到，在大安区有一间，然后我们就发现它有做雷射打呼，因为我们后来觉得好像做雷射是康复期比较短啊。对，就是有看人家影片分享，那我们就觉得，如果雷射有用的话，感觉可以考虑一下。那咨询之后就发现，他其实做雷射打呼这件事情，他虽然有很多家牙医的门市，可是他不是每一间都有，像新店的就没有，因为我们当初是以家里附近为主，然后他就说他只有大安区那我们就想说，好吧，那就姑且一试，就反正先去门诊问诊看看，那看医生怎么讲之后，我们再去评估。对，然后我预约之后啊，他在第一通电话就告诉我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就是要5000块。
因为他其实第一次去啊，他做的检查就是不知道他用什么仪器啊，类似 X 光或什么，反正就核磁共振那样。我有点忘记了，反正重点就是它可以把你的这个喉咙的3D 给画出来，知道你的那个呼吸道的宽度到底是多宽。所以你可能是坐在一个机器那边，然后它是360度都有照到，就照这边。对，我有点忘记是怎么样机，反正就是最后我有看到我喉咙的这个部分，然后他有跟我讲，其实我这个不算特别的窄，就是我那时候听到，还不错，还好当初没有一下子就决定要开刀。那这是我们目前就是遇到的第一个5000块哦，只是第一个5000块哦。对，接下来就会遇到第二件事情。对，后来我去啊，他就跟我聊说，其实雷射啊并不是长久之计。他说雷射比较像是保养，就是比如说你弹性疲乏，你打一下会比较有弹性，有点像就是女生保养皮肤那种感觉，所以久了你还是会松弛。对，就是比如说你打肉毒，然后你久了就要去补。那或者你打玻尿酸久了也要去补，有点类似的概念。像我这个就是该去打一下，因为那间其实是牙医诊所啦，他后来就跟我讲说，其实他们比较常用的治疗方式就是用止鼾牙套。接着他就跟我讲说，要有第二个金额就是要花6000块，要让我带一个圆形的仪器放在心脏这边，然后带回家侦测1个晚上。对，它最主要是第一个步骤确认完你的喉咙之后，再来要确定你的呼吸是不是会有呼吸中止症的问题，所以必须要带一个机器放在这边黏住睡1个晚上。对，后来判断出来我是没有的，我就是单纯是打呼，真的是比较大声。因为他有给我们一个诊断的表，然后就从那个上面的数字就可以看得到说，他比如说睡眠的状况啊，那深层的睡眠多久啊，那呼吸的频率啊，那或者是一些比较不正常的一些。声音的发生多久会一次？那整个数据出来之后，就确定他没有呼吸中止症的问题。可是他当初花那6000块的时候，我就说你干嘛花那6000块？问我就知道，我确定你没有呼吸中止症，我100%肯定。然后他那个医生啊，在看到我的这个数据以后啊，就说其实我的症状应该是戴止鼾牙套就一定有用。其实他中间原本在一开始帮我介绍的时候说，还有一个。第3个阶段要花1万块是什么？用 AI 去帮你判别戴牙套有没有用？那他也许因为看到我的数据就觉得不用，可以省掉跳过这个步骤，就直接帮我做牙套。所以医生帮你省了1万块的意思。对，然后这组就是上下。你看出我在安慰你吗？对，看出来。这组是5000块，其实也不便宜。那我5万块啦。这组对不起，这组是5万。可是我大概跟大家讲它的原理啦，其实它就是这个是我们的下颚。对不对？然后这个是我们的上颚，是这样子的。它最主要啊，就是让你的下颚凸出来，扣住就对了，就是有点那种感觉。往前推一下。后倒，对后倒，而且它中间还有个地方可以换垫片，让你更凸。它总共有4组垫片让我去选择。就是他也跟我讲说，如果你觉得你打呼没有太大声，你也不用垫到这么多，就是不用这么凸。它就是要让你下巴用力啦，然后让这个整个这个呼吸道稍微比较宽一点，比较不会打呼。所以这一组牙套就是要5000块，然后加上4个垫片。5万块啦，你也5000。所以这一组牙套呢，就是要5万块，然后再加上4个垫片。我觉得这样大家都以为然后呢，它只是一个塑胶的玩意，就是基本上。可是我跟你讲，它最主要还是卖它的那个技术啦。老实讲，其实你也做过牙套，我自己知道。其实牙套真的不要说贵啊，它有它的当然存在。对，我们看这2片塑胶，其实看似很便宜，可是它的仪器是很贵的，因为我在做这个时候是没有咬齿膜的，它是拿一个机器去扫我就是喉咙里面的整个结构，越来越先进。对，所以其实它那些服务啊跟技术啊，就是买机器的钱。对，5万块我们现在觉得还好，最主要是它真的有用，它好像真的有用，对不对？你觉得？就是我觉得它这个止鼾牙套啊，它虽然就是你现在看5万块很贵，可是你可以换得你老婆这辈子就是安稳的睡眠，就会觉得5万块好像蛮值得。可是我真的不确定是不是每个人都有用，因为不确定，这真的就是，所以你还是要去找医生啊，你要去评估啊，因为这个就是我们的经验分享。那我原本的音量如果是10，就是原本打呼，那你觉得我如果有戴止鼾牙套，我的音量大约是落在哪边？我觉得如果你原本没有戴止鼾牙套，音量是10的话，现在戴了这个的话，就是有分喝很多酒跟没有喝很多酒。对，大概喝很多的时候，大概还是有5。
可是如果一半少很多呢，一半少很多。如果说正常没有到喝那么多酒，平常的情况可能3或4。哦，那真的小蛮多的，而且如果你再戴一个耳塞或什么，就可能变成2。我现在还是有戴耳塞，对，就是因为我觉得说，就是你有时候喝比较多啊，如果说我太早睡，如果半夜有可能起来的话，所以我就一定都会戴耳塞。那基本上呢，他戴牙套再加上我戴耳塞的情况下，就是我自己觉得我是听不太到什么声音。我们每次看到这2个，我都会想说有没有什么结构或发明什么东西可以更便宜，就花钱就好，买机器就要多少钱？对，更便宜，可以让你的下颚保持在睡觉的时候突出。3D 列印什么东西之类的，我不想太多，有可能。可是我们觉得真的是有用的啦。如果你有更好的止汗的方法，可以在底下留言。据我所知 ，Anson 之前真的是戴那个也是有用，那个是有用，可是那个就是你要戴来去不方便，而且更戴不住。对 ，Anson 有说其实就是你要带着那个东西在脸上睡觉蛮不舒服，可是你戴这个牙套也是会不舒服。我跟大家讲哦，其实一开始我是垫最薄的，总共有4个厚度嘛，现在是第3个厚度，还有一个最厚的。那最薄的是你早上起来比较不会这么酸，因为你的下颚没有推那么多。对，可是其实戴厚的有时候真的半夜3、4点你会有点酸醒，可是已经慢慢习惯它了。就是如果你酒喝多一点，其实没差。也是在一个妈妈对，也是在一个妈妈。早上起来这2块是会酸的，医生有跟我说要习惯它，所以久了就也还好，就是我算都有戴得住吧。我觉得你算都有戴得住。对，我自己有矫正过牙齿，所以我知道戴矫正器其实没有说非常舒服。对，所以可以能戴得住睡着已经算是很不错了。跟大家分享啦，我们自己觉得有用，那也希望大家不要去花到冤枉钱。像我们中间就买了一些，真的虽然几百块，可是真的到现在都没用。可是止汗牙套我们有用，不一定代表每个人都有用，就是大家可以去咨询看看，还是要问医生。就是因为每个人的身体的结构长得不一样，我适合他不一定适合你。那如果呢，你的另外一半跟我一样，就是有像这样子的困扰的话，大家可以就是去上网做功课看看。5万块感觉很贵，可是能换得，比如说你好啦，10年的睡觉睡得好一点，其实好像值得。我真的很会圈白的。如果说是我之前不知道的情况下，有人跟我讲这个东西，我一定会叫你去。好啦，你有更好的止汗的方式啊，可以在底下留言。以上就是我们的今天的分享啦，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按赞。如果你觉得我的新发型很好看的，也可以在底下留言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Like the moon needs the sun, we don't care about the others. You set my world on fire.